果线上有在看直播的同学，你的那个音量先帮我转到最小声，你就看影像就好，不然会有冲突。安尼，嘿，对对对，小声就可以了。OK， 来，第一句，一声再会啦。好，几，二声的几，然后加一点点抖音，几。好，那再回啦三个字，它会有三个字会有重拍，好，你可以听鼓声，几声再回啦，好，所以再回啦，利落一点哦，再回啦，你们收念，再回啦，安尼就收念，再回啦，几声再回啦，你我相并行。我相并行，啊，毋是相并行尔，我咧并呢，相并行，并，啊并哦，吼并哦，你我相并行，啊并几声，并，对，你就唱并这个音啊，你我相并行。好，两句哦，一声再会啦，你我相并行。来，好，手牵着心痛，手，乌的抖音，手，牵着，这里有两个着，手牵着，心，听啊，嘴巴开一点啊，心痛，好，可以吗？整句哦，一声再会啦，你我相并行，手牵着心痛。很好，你看这首歌的尾音全部都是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啊唱到啊的时候，我们嘴巴就要开一点，好，这样的声音才会远哦，太低了啊。来，下面你讲什是？你 A 的抖音，你讲什是？好，相系的相有两个闭口音，相，你讲什是？目屎流袂线，目屎，好屎，回到一的嘴型，屎，然后唱到这个关键字，跟刚刚那首歌一样，塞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？小声一点啊，所以你可以把它写上去一个 P， 小声，目屎，那个塞我们小一点会比较好听了哈。你讲什是目屎流袂线？目屎流袂线。好，袂要有一个 A， 袂线。目屎流袂线。很好，来，你讲什是到袂线来一次。你讲什是目屎流袂线？来。袂线，毋是干那袂线尔，袂线。安尼比较有袂线的感觉，要多一个 A。你若袂线，安尼就真紧就线啊。来，再一次，你讲什是目屎流袂线？再来，你着来离开我。你二声的一的
的抖音，你丢来你，几个一？2个一，你丢来你来。开我是神哦哈，来整句。你讲什是目屎流袂散，你就来离开我，来。嘴巴开哦，你拢无够开，还搁较开咧，哦，莫唱互家己听，要唱互人听，好无？该搁一件来，你。好，再来哦，情到意袂合，好合，记得嘴巴合起来，情到意袂合。免讲要创啥，情到意袂合，免讲要创啥。无心莫牵拖，无心。2个一，莫牵拖，无心莫牵拖。很好，整句来，情到意袂合，免讲要创啥，无心莫牵拖。来。过来哦，无爱准线，你看它的第一个字都是2声加抖音，对不对？第一个字都是2声加抖音，无爱准线，准2个准线。无爱准线，准线。好，这个线有一个箭头往哪里？往下，这个叫做下滑音。准线，线。无爱准线，自由上开我。你我无相交叉，你我无相，2个相交叉，的抖音交叉。啊，整句哦。无爱准线，自由上开我，你我无相交叉。来。无爱准线，自由上开我，你我无相交叉。好，我们从一声再会啦，唱到交叉整段哦哈。一声再会啦，你我相并行来。手牵着心痛，再来。好，再来。情到意袂合。
歌了哦。今夜我用伤心，这里你要放一点的啊。今夜我用伤心的脚步声。好，你看唱到这个哇，又是高音又是啊，嘴巴超级大，好不好？嘴巴超级大。今夜我用伤心的脚步声，伤心，闭口音哦，心，两个 A， 好，今夜我用伤心的脚步声。跳出迷乱的情歌，好出屋的抖音，跳出迷乱的迷几声，迷乱哦，啊，跳出迷乱，有没有啊？迷四声来，跳出迷乱的情歌。好，这一句就好了，来，今夜。跳出迷乱。好，下面，今夜我的目屎已经流干。好，那个哇一样嘴巴大，没问题。赛呢，回到一的嘴型，赛。今夜我的目屎已经流干。好，那个已经的好，两个一哦。好，目屎已经流干。好，那个经呢，你要不要唱四声都可以。如果你要矫情一点，你就唱四声，这样啊。今夜我的目屎已经流干，你自己选啊哈。再来，一杯烧酒倒真香，来。烧酒，四声哦哈。好，倒真香的倒也是四声，倒真香，倒真香。啊，唔知啦，你甲写起豆子的豆，你就会了，好不好？一杯烧酒倒真香，来，很好。好，来，我们从今夜我的目屎已经流干，唱到倒真香，来，今夜来。好，你们唱得太抒情了吧？怎么这么慢？你要有一点拍子。今夜我用伤心的脚步声，跳出迷乱的情歌。今夜我的目屎已经流干，一杯烧酒倒真香。来，再一次，今夜。最后面两行都一样的拍子跟音哦哈，音准都一样。来，孤单的车车，孤单的车车。好，第二个车车车的那个车会有一种上提的感觉，车车车，安尼啊，孤单的车车，孤单的车车，来。你们恰恰安尼哦，不是恰恰呢，恰恰还有那个啊的音，恰恰，
孤单的车车，孤单的车车。多情陪孤单，陪，多情陪孤单。好，请问这个孤单恰恰，孤单恰恰，多情配孤单，哪里要换气？哪里可以换气？啊，第一个孤单恰恰后面可以换气吗？不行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才可以换。孤单的恰恰，孤单的恰恰，马上吸气，马上吸气，好，不能再让你停一拍了，你就马上吸气，你直接唱都行了。好，再一次哦。孤单的恰恰，孤单的恰恰，多情陪孤单。来，换你们。再一遍，来，最后那一行。很好。